现身，让我们来欢迎巨星周渝民。黑色外套，白色 T 恤，简单但帅气。仔仔周渝民现身19号出席公益活动，好久不见的他，其实才刚拍完新电影没多久。旭胡站在监制侯孝贤旁边，这是入选威尼斯市场展的长片《车顶上的玄天上帝》，黄金卡司还包含林依晨、阮经天、张孝全，这也是周渝民暌违5年回归大荧幕。这次的在电影里面的角色，他跨幅的年龄比较大，所以我还记得我是电影杀青没多久来拍摄这支广告，然后我看到这个广告播出的时候，我其实还看到我上一个角色的影子在那里面。电影描述女主角在职场、情场、家庭之间的抉择与成长，也是一个关于思念与记忆的故事。只是婚后当爸的她，不止出外工作得表演，平常在家也得演戏，扮演宝可梦给女儿看。我最常扮演的是宝可梦吧，孩子最喜欢梦幻吧。嗯，所以你要扮演梦，要我要扮演的是很多种宝可梦。对，当然不要啊，因为你又不是他孩子，干啥呢？没有掉入圈套的周渝民逗乐全场记者，对私生活很低调的他，这回也分享跟女儿的互动，介绍自己职业。我就在那么大的一个电视里面，然后就偷偷的把它转到我的那个，然后他就说：“这个是你吗？”我说：“嗯，这是我啊。”那爸爸年轻的时候，然后头发留很长，那时候我们是什么团体？这是谁谁谁？他就说：“好了，那我可以看那个了吗？”周渝民感叹在家没什么存在感，但字字句句还是看得出很爱太太跟小孩，展现满满父爱。TVBS 新闻高盛航路洪昌巡天三 G 小组台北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